好，大家好，我小雷。今天的视频我们来聊起比较冷门的摩托，来自意大利摩托古兹 MGX-21，也称之为飞行堡垒。它叫飞行堡垒的原因，是因为设计灵感来自于 B-17远程轰炸机，而且摩托古兹的创始人本就是飞机飞行员。但是这个摩托的设计是比亚乔做的，所以取这个名字可能有一定纪念含义。至于古兹的车型为什么要比亚乔设计，因为阿普利亚在2000年收购了摩托古兹，然后2004年比亚乔又收购了阿普利亚，所以理所应当阿普利亚、摩托古兹都归比亚乔所有。而且古兹虽然小众，但也是欧洲最古老的摩托品牌之一，也是欧系品牌少有的可以连续生产的厂家。因为其他的欧系品牌都有过中途倒闭，而古兹虽然被转卖过5次，但也没有停止生产，这在欧系品牌里非常难得。而且古兹在1950年就创造了摩托风洞，后期1955年创造了 V8 发动机，排量500cc， 最高可以跑280公里每小时。后期1988年还与贝纳利合并过。总而言之，所有的欧系品牌日子都不好过，尤其1965年之后，日系摩托的确厉害。而古兹最知名的是纵向曲轴横置微缸发动机，并且发动机气缸盖突出在摩托两侧。不过这种发动机排列方式，摩托古兹并不是唯一，还有本田的 CX500、CX650， 包括 CX500、CX650 的涡轮增压版，以及 GL500， 包括 GL650。而且本田的设计只比古兹晚了3年。重要的是，古兹的横置微缸不是自己开发，而是朱利奥·塞萨尔·卡卡诺设计。有点扯远，我们有空再聊。其实宝马的拳击手包括4缸发动机也不是宝马做的，包括哈雷的微缸发动机也不是哈雷做的，都有专门的公司联合开发，包括设计、调教。而且宝马的4缸也不是铃木做的，宝马这个4缸发动机我专门聊过，摩托古兹的发展史我也聊过，感兴趣可以找一下以往视频。这台飞行堡垒用的是风冷加油冷 1380cc 4冲程90度横置微缸发动机，每缸4个气门，最大马力6500转，爆发96匹，最大扭矩2750转，爆发120牛米，使用6速变速箱轴传动，座椅高度740，整备重量315公斤，油箱容量20.5升。整车长度2.45米，宽94厘米，高是1.15米，前轮胎18寸130，后轮胎16寸200，配备3级轻离控制系统，3种骑行模式。它这3个模式分别为运动模式、巡航模式、雨天模式。博世双通道 ABS 巡航控制，也有影音系统、娱乐系统、对讲系统。另外每一个侧变箱容量是29升。这个前头的设计灵感据说来自于蝙蝠。整车覆盖件、外壳、油箱、挡泥板全部碳纤维。另外离合杆、刹车杆支持4级可调。它的售价在欧洲是22000美元，国内裸车价格36万8。视频最后总结一下，这个车型所有设计跟胜利非常像，不管是前脸、排气、尾箱都非常相似。另外国内有摩托古兹的代理，差不多全国有18家左右。不过飞行堡垒国内没有人评测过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外国的评测视频。它的 V8 5TT 5哥评测过，国内卖的最好的应该是 V7， 而且空中堡垒应该是古兹用料包括科技感最强的一台车。但它的销量属实一般，国内应该是有，但我估计很少，因为30多万可以选择的同类型车真的非常多。但是不能否认，这是台好车。最后回复大家一个问题，为什么聊国产车这么少？因为国产摩托我说好，键盘不乐意；我说不好，车主不乐意，所以我觉得不说是最好的。就聊这么多吧，哪里不对多多指点。感谢观看，拜拜，再见。